候眼角余光会瞄到其他旁边那几个，你知道吗？结婚三年的沈玉琳雅雅，节目上常斗嘴的他们，私底下其实非常恩爱。今天野花来袭，沈玉琳挡得住吗？我是看着他们结婚，然后还是我们的证婚人。证婚人，我在现场，就是心里面讲真心话，心里面 OS 是什么？这能撑多久这样啊？然后希望他们，当然也是很多祝福啦。我是唯一一个从头到尾哦，真的真的。对啊，包括前女友来送那呕吐那个，我人也在。那那次很对不起宪哥，因为本来宪哥来是巨星，媒体十几支麦克风，他拿着在采访他。对。然后后来有人说前女友来了，然后记者就把宪哥的麦克风抢走，给我还我，然后就宪哥一个人在现场干的，哪哪哪呢？对呀，焦点都被抢走。所以你看，今天他们两位，你们是了解，今天节目很 turbo， 对，观众朋友在看，行家都知道，看了这一台，你。转到隔壁看兰陵王吗？播完了，结束了，完结完了，播完了。他要没播完，我还不敢这样讲。吓死人！那结局都要冲到四点多，我们才一点五而已，哇，是不是啊？算了，那所以今天你要特别注意，你有两个选择：先看老婆表演，还是看辣妹？哇，很难选择，给你选。辣妹是我们还有准备哦，不是人妻来为你表演。云哥，我给你一个建议，觉得应该，我给你一个建议。那个先看辣妹，先看一下剪影，好不好？因为看完辣妹之后呢，你会有余温，有没有？那个比较好冲后劲。哦，我懂，我懂。因为你从零要冲到十分很难嘛，但是你如果从八分要冲到十分，对，五把握。OK 吗？对，放心啦，我对我个人相当有把握，我还是一定受不了我老婆的诱惑。第一回合由 Catwalk Girl 先攻，青春活力的他们将带来夏日沙滩风的舞蹈表演。哎呦，这个是 Kiki 吧？他们家菜还不错 ，Kiki 老妈。干什么？最后那一招必杀技干什么？各位看一下数据，好不好？来，刚才这段表演呢，那个玉琳她有六，总共加起来是十二分。哦，六分，然后这个快乐指数是三分，三乘以二，那六加六十二分。十二分，对的。那怎么那么低哈？我就说她在压抑啊。是年纪大了吗？还是她在是在压抑吗？好，来，你四位当中哪一位是属于你比较喜欢的那一款？我比较喜欢啊，哦，这好难回答。可是我比较喜欢露露哎。真的假的？露露 music。证明海棒有足臭之夫。露露。直线下。人家表示我是正常人了。现在只要就辣妹表演完，露露都出来表演一段，让她电脑就不用再归零，她就自动就归零。来，雅雅，看完这一段怎么样？你老公定力不错呢，我 OK 的啦，定力不错呢。
你刚刚眼睛有张开看吗？有有有有有，你眼睛都看哪里啊？对啊，老婆在那里瞪着你，你还看？没有，因为要敬业嘛，我还是尽量看他们的表演嘛。啊，表演得很好，因为活蹦乱跳的，其实还蛮有青春活力的。是是是。对啊，但是我们就是把他们当妹妹嘛，对不对？了解了解。但我刚发现欧弟好像比较兴奋哎。不不，他跟着在跳。这个我们必须要跟欧先生讲收费方。辣妹是12分。对，我可能真的看到我老婆才会有反应。真的吗？这么感动？对啊。你今天如果真的看到老婆是有反应的，对。你今天会让我们啊刮目相看，对不对？你们结婚的那个红包啊，我包的都很大包的，我再包一包。OK， 宪哥外差一包。对对，外红包没有在外差，加码加码，12万再一包，好不好？好，各位雅雅来了。第一回合后宫的雅雅能否超越 Catwalk Girl 的愉悦指数12分呢？哇，我要性感性感。坏掉吗？哎呦！哎呀！红，厉害了，亮哥，10000分，红的是100。你这一包红包省了，哎，省了。蓝的，放松度0分，完全没有。愉悦度0分，所以总分是0分。是吗？是这个意思吗？失败？怎么可能？玉林哥是不是身体有问题呀？那个没有，是不是雅雅跳的不好还是怎么样？没有，我看到他真的会有感觉，但是我那个眼角余光会瞄到其他旁边那几个，你知道吗？哎，这什么话？人家他们是专业的，他们没有在这里表演，他们是三重庆天宫的八家将。其中前面这两位还是官将手，你要弄清楚。今天只是没有开面而已。还有一点呢，因为这个舞蹈它比较算是青春健康那一种的啦，比较不是属于性感那一种。对，然后我们这把年纪的，对不对？怎么可能说被中就影响？四位官将手，请撤退。谢谢丫丫，请退下。现在给你一个机会，你。是可以肢体接触的，因为这是你老公，其他人也不敢碰，可以的，是可以 touch 到的，一定要至少愉悦度。对啊，先跟三就好了。先哥你太善良了，真的让他板一番，真的。对啊，要不然真的要去看医生。愉悦度有3就停止，没有的话，观众朋友会看到一整集就一个老婆在撑啊，我买到撑一整。这个在动物星球频道也会看到母狮子。有看到有。有话讲，会不会谁来弄他，他都没感觉？哎，我担心的是，我担心的是他那个体的问题，他来弄没感觉，结果宪哥来弄，我反而有感觉。母狮子，两位老师来一个性感音乐 ，sexy music action。宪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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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是你的时间，宪哥，宪哥，缪子，哦耶，是你，还是你？去撞到了，报告邱医师，对，你握我的手干嘛？这应该是个死人吧？不是，你那鬼拢定去啊，怎么都。
所以刚才还好有那个辣妹证明她的搞不懂还是有一点点存量的。难怪人家说结婚第一年还是动物，对不对？第二年变植物，第三年变矿物。